对啊，那这个想必各位跟我一样哦，这个收获很多啦。因为讲到国安，讲到情报，是大家比较陌生的一个领域。那我不是对这个议题有什么研究，所以来出大笔谈的，而是，就是刚好跟张教授有点认识哈，然后他本来在国安会任职，然后卸任之后啊，现在弄了成立了一个战略研究院，做了很多大家想象不到的事情，包括学运啊等等，他们都可以分析研判一些事情，包括现在的选举也是如此。那我就因为各位之前看到报告嘛，所以就主要大概针对他的那个问题啊有一些回应。那我以下大概分5点来报告，来谈啊。第一个哈，我想如果各位都应该是关心台湾这块土地的人哦，应该注意到现在有越来越多的政治司法化，就是说政治案件进入司法，或者是社会议题法律化啊，一些很多社会纷争啊都进到法律体系。那司法作为一个社会正义就一道防线，我们怎么去面对去处理这些问题？想当然，法官、检察官不可能对什么议题都有涉猎。那你遇到了这么多，像情报、国安工作，这些显然是我们不了解、陌生的领域。可是我们做了一个决定，会影响很深远。那所以，作为一个法官、检察官，他除了在遇到这一类案子的时候，应该遵守所谓的公平、公正、公开这样一个法治程序之外，我想啊，我们大概必须要以开放的态度心胸去看待，就是说，这一些进到检察法院体系的这种各领域各专业领域的这个纷争事实，那不能呢动辄用一个法律的就是法律形式主义啊，我觉得一般讲法匠来看待来处理这样的问题。那这一篇报告，我想各位我刚刚提了，各位应该跟我一样收获很多大概就是特别跟各位跟我们说明这个情报外交工作是一种变局善举这样的一个性质，那具有高度的不可预测性那所以呢，我们法律人在面对这种问题的时候我想他提供一个让我们去从宏观整体性的视野来看待这样的问题，我想这是第一点要说明。第二点就是说张教授这里文章有提到说。他提到说，随着国安密战完全纳入机密预算，还有呢，特侦组起诉了李前总统造成我们所谓的情报业务行政化、外交仪式化与僵硬化的后遗症。提到这个呢，其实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跟我一样，就是还是有点隔靴搔痒我们不是那么完全能够理解他是讲的到底是什么，所以我之前还问他说，那可不可以讲那当然了，这个等一下他有什么补充说明的话，或许可以在不违反这个情报人员的这个一个他们保密的一个要求之下，适度跟大家分享一下，那这是在讲什么？这第二点。那第3点3、4、5大概是针对他提出来的一些问题，我做一个提到说明，就是说。他有提到说，到底检调司法可不可以去质疑总统做成的一个决策？那我这里要讲的就是说，他提到说，这个国安密战是在2002年才全部缴库那这个特侦组检调系统在就用2002年以后的法律去规范或者追溯。没有涉及到法律不溯既往原则大家都知道法律不能溯及既往那可是我这里我想要做一个说明的是按照我的理解这个案子特侦组起诉以前总统刘太英先生等等，都是涉犯侵占公有财物罪，还有洗钱罪。那这个不管是奉天专案的相关知识，或者外交部就拱案返还的规定款。都应该了解，那都是公有财物。那公有财物如果有被拿去、被侵占、被洗钱的情况，当然检调应该依法追诉。那因为呢，这个我想有人类有政府组织，大概都会有贪污，所以有人类社会以来，大概都一直在防治它。
那洗钱防治法是在民国85年10月间就制定公布的。所以啊，如果奉天庄案、拱案这些啊，有人涉犯罪行，检调人员当然应该依法去追诉。那现在问题是，真的有人涉犯罪行啊，这才是问题所在。所以我第4点啊要提的就是说，这个检调在侦办这个国安密战，这个它的真正问题是在哪里？各位如果去注意到，其实在民国应该是92年啦，就起诉过那个会计长叫做徐秉强。那其实检察官那时候是台北地检署侦办，在92年侦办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把刘太英列为共犯。那个时候呢，也应该检察官的认知应该也意识到说，就他们的认定里面，应该是殷宗文也是共犯。那李登辉是不是共谋，就那时候就不清楚。可是那个时候为什么只起诉了徐秉强？就是说，如果你刘太英、殷宗文确实是共犯的话，其实你应该用同一个标准一起去追诉处罚。那其实那个案子后来就徐秉强那个案子后来也是判决无罪确定。那个案子其实可以充分证明徐秉强是奉上面的指示去处理。那我不会因为谁官大，所以他的权利就比较应该获得保护，而是说每一个人都有他的人生，每一个人都有他的尊严。如果徐秉强是奉命处理这样一个国安密战的话，那徐秉强是根本不构成犯罪。那你对徐秉强去起诉，这就是构成滥权追诉。那你把刘太英放掉，把这个殷宗文放掉，那你可能就有滥权追诉。当然，这个是不是构成犯罪？因为我没有看过那个案子的卷证，我没有这样的意思。我可能会认为，我可能会比较认同，或许那个是所谓刚张教授提的，那个是总统的这个外交决策，这个他的决策权限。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台中院4所那个是所谓的，那时候就是有规划一下，他就要成为国安会外围组织。那这个可能是在总统的决策权限范围内。所以92年间起诉了这个徐秉强，其实有滥权追诉问题。那他为什么要把这个就是其他的可能认为是共犯的人把他留着，没有去追诉？是不是有其他政治目的的考量？这是一个有待值得质疑的问题。那后来的就是这个案子。这个徐秉强案子好像在民国95年判决就确定。那判决确定，其实在那个检察官因为一审判无罪的时候啊，检察官上诉，据我的了解啊，检察官就法院判决徐秉强无罪的时候有提起上诉，他那时候的上诉理由当总统是不知情，李总统是不知情。那到了100年的时候，特侦组起诉了李总统，意思就是他是知情的。那我们说检察是一体的嘛，那我们说人讲话要有诚信，检察官办案是我们法律讲究的尽法，你不能前后主张是颠倒。你不然93、94，你上诉的时候说李总统是不知情，那你到了特侦组，为什么95到100年这中间放了那么久，你100年就起诉了李前总统？那当然有一种说法就是政治目的的考虑。那到底是我认为不管是前案就是徐秉强那个部分，还是后案，就是李登辉前总统被判无罪确定这一部分，其实这个案子啊，应该等到整个无罪确定之后，应该解密之后来好好去看看，到底检调有没有滥权追诉或者不追诉的问题。这是第4点的说明。第5点的说明，其实要谈比较一个文化层面的考量，就是说。我自己报告里面有提到我们传统中国法强调3纲5常强调这个国家至上法、社会安定。那所以我们虽然在寄受了很多的学习的西方的法治经验，那西方这套法治经验基本上是基督教移民的那种资本主义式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民主法治。那我们呢，学到人家那个制度，可是没有学到人家的精髓。我们讲公务体系好了。都有一句校内的话，就是说大混小混一帆风顺，苦干实干彻底查办。那为什么有这个文化？为什么会有这种观念？这个观念当然跟传统中国的官场文化有关，可是另外一个很深层的因素就是，
过去台湾的检调司法动辄用图利罪起诉公务员。我们图利罪以前的定罪率啊，起诉100件判有罪的只有30%到40%，100个起诉的只有30到40个被判有罪。那意思就是有60%的人是缠讼了数十年。那你想，这些公务人员大概也都是考试及格，大概都相当聪明。大家看到这样一个文化，大家怎么敢去图利辩理呢？怎么会敢去这个就是辩明利理呢？当然就是谨小慎微，这个用最严苛的标准去看待这些跟人民的接触的事情。所以刚刚这个张教授提到了情报业务行政化、外交仪式化与商业化，这个大概显然是跟会计制度有关。那为什么会计人员要这样做？因为以前动不动就可能被起诉图利啊，或什么包庇罪啊，什么等等的，所以当然就是用酷吏、法将这种造成的这些公务人员，大家就是最好保守一点所以大家看到我们公务员就是这样。那我想这个后来图利罪也修法了。那最后一句话就是说啊，司法这一些事情告诉我们司法改革是众人之事，不然的话，你我都可能成为司法不教，这是一个结论。谢谢。谢谢林法官，他对这个张所长的这个 paper 也有非常深入的这个评论。我想这个我还是做主持人要把这个控制这个时间当做这个最重要的使命不然的话，我以学者的这种背景我也很喜欢听他们2位的这个继续辩论。那么现在我们有这个许教授跟王教授的这个paper， 那么先请这个王教授来发表他的报告。